用了很多款雨刮，这一副是我特别满意的，因为它刮得特别干净，而且还非常静音。就是我手里面这一款杜邦的静音无骨雨刮，天然的橡胶胶条，里面还添加了氯磷胶，表面还有石墨烯润滑涂层，长时间使用也不会变硬有异响。专车专用的高碳记忆钢片，能更好的贴合曲面玻璃。外壳这里也是做了空气动力学的设计，高速行驶也可以刮得非常干净。安装也是非常简单，更换的时候记得垫块毛巾，防止雨刮弹回来打坏玻璃。对比原厂大几百的雨刮，杜邦这款雨刮还是很值得入手的。而且现在左下角还有活动，下单记得备注车型。